大家好，半天讲解一个抖音噩梦之夜直播项目啊，可虚拟人直播，抖音爆白，实时互动直播，包含这个软件和详细的操作教程。市面上最新的直播玩法，抖音噩梦之夜，外面是收费1980。噩梦之夜玩法介绍，就是天黑之后有怪物出没啊，玩家需躲进小屋，加固防埋炮塔，抵御怪物。输入弹幕1234加入游戏对应的房间号。直播间内点赞可以为房门增加血量。输入弹幕攻击。玩家可对怪物扔出石头造成伤害。还有付费的玩法，这个是非常好的。支持平台是抖音啊，需要满足1000粉丝才可以开播。设备需求是电脑或者手机都可以。大家看看，还是挺好玩的。我们看一下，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，包括开权限，开权限的只要联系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操作的教程。直播的演示都有详细的介绍。大家如果想要完成教程的话，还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然后搜索标题的这一个关键词，比如说抖音噩梦之夜或者是噩梦之夜直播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